我们今天要来做凤梨豆腐乳。那我因为平常就是喜欢吃豆腐乳嘛，都会买很多不同的口味。到有一年我吃到凤梨豆腐乳的时候，哇，那个凤梨的香味跟豆腐乳的那个甜香味，我非常非常的喜欢。那这个豆腐乳有一个好处，就是说我豆腐乳吃完以后，剩下的酱呢，我就可以用它来煮我爱喝的苦瓜汤，超级好喝。所以我就喜欢做凤梨豆腐乳，因为它有很多的吃法都可以用上。那我第一年做豆腐乳的时候，我是用凤梨配那个豆豉，那我就觉得我不大喜欢那个黄豆的味道。第二年呢，我就都没有放纯凤梨的，那觉得也是好像缺一点点什么，我今年就用米曲兑一点点，不要太多，这样就会让那个豆腐乳的口味变得丰富一点。那这个豆腐乳其实哦，非常的简单，只是麻烦可能是豆腐块。这豆腐块如果你要从原始的那种老豆腐沾盐去晒个两三天，可能有时候没有太阳，然后你又已经腌好了，那怎么办？所以我现在都是托一个菜贩，他从宜兰帮我买这种非机改的腌好的豆腐块来，然后我只要等一下用水煮，煮个三分钟拿出来晒太阳晒干就 OK 了。我发现这样的话，我就很每年都可以做一些豆腐乳留着自己慢慢吃，或者送给朋友。做多了以后你就发现，哎，你可以换不同的口味啊，比如说你爱吃的是什么辣，很辣的麻辣的那种香油口味，你就放不同的材料下去，就是不同的豆腐乳。所以我觉得大家不妨也试试看，就是说失败率挺低的。我们做豆腐乳呢，因为豆腐必须要晒干，它需要时间，所以我们第一件事情先把豆腐煮了拿去晒干，又恢复原状，那样有点硬这样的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开始混合凤梨跟糖还有一点米酒，然后如果你要放米曲的话，我们再把米曲放进去再开始组合。那这个瓶子呢，我刚开始做我就用这么大的罐子来做，结果我很难夹，要夹上来超级困难，所以我就慢慢改变成小罐的，这样可以装六块，这个差不多八块到九块，这个的话，这我就可以装十二块，最大到这个罐子，你千万不要再比这个大。这个罐子呢，我们拿回来要用米酒把它洗一下，免得它感染了细菌，然后发霉，所以我们都用米酒来消毒。然后罐子里面倒一点米酒，盖子盖上去，然后这样子，嘿，然后放在倒在下面那个瓶子，就这样子一个一个瓶子洗下去，不要一个瓶子一次没米酒，没有这个必要。这个是米曲，我买豆腐的时候顺便请他替我买一些这个米曲。这个米曲呢，它是要用冷开水洗它两遍，因为它可能有点脏吧，洗两遍以后就很干净，也是一样要晾干哦。那我们这个豆腐呢也是要煮，然后凤梨要去皮以后不要沾到任何的油或是生水，然后我们再拌冰糖下去，还有少许的米酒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煮这个豆腐，沾盐晒好的豆腐是有分日晒或是那个干燥的，像这个是买的是日晒的，它会比较香。这是50个豆腐块，我们放在滚水里面去煮，水滚三分钟就可以了，不要煮太久。现在有三分钟了，我们先把这个豆腐捞起来放在盘子上，我们最好是悬空，不要沾到水，这样的话它晒的才会比较干。好，这样子中午的太阳晒它一个小时，晒到硬，像这块就已经晒硬了，像这块是软的。这是洗过两遍那个冷开水的米曲，也是拿在给太阳下面晒，要不然腌的时候会发霉哦，所以通通都要晒干，用太阳晒干。我现在就来开始切凤梨了，去皮的凤梨差不多2800公克，先把厚度确定下来，然后再切条，切个大拇指的方块就行了，然后我们把它放在锅里，
然后我们兑2000公克左右的冰糖，把它打细来拌，这样的话才比较容易融化。基本上凤梨是10的话，糖就是8、哦、以这样的比例来算，你可以稍微少一点。然后我们再兑一点点米酒，80克，吃全素不要酒的话没有关系，你就不要加，但是你做的时候要特别注意，不可以碰到任何的生水跟油，要特别的小心。米曲我们把它和进来，那你喜欢米曲多你就多放点，如果觉得以凤梨为主的话你就少放点，我现在是放了100克的米曲。然后我们现在米曲跟米酒都倒进来了，接着我们先放一半的糖，先把它拌匀了以后再慢慢再加进来。先拌好了，拌好以后我们就来切豆腐块。那你这个豆腐块呢，你可以整块这样子腌，但是还有一个麻烦，就是说我每次拿这么大块出来我吃不完，还要东西装起来，如果没吃没装好的话就变干了。我今年打算切半，豆腐全部都切两半了、哦、我们现在开始装罐，三块以后呢，我们就要装那个凤梨酱。你一定要从下面把这个糖捞上来，糖会沉底，你把它拌均匀，再放一瓢，再放第二层，也是3块。然后我们从下面还是一样把糖捞上来，装一瓢下来，这样是满的，没有关系。我们先盖这个盖子，可以摇一摇，或者摇不下去的时候没关系，我们先放着。全部装完以后，我们再回头再摇一摇，然后再来补，把它补满，让那个汤汁能够全部淹到。好，这第一罐我们先放着。我们做好了80块豆腐，然后就这一些，吃一年的哦。好，我们拿起来看看我们需不需要补啊？摇一摇，让那个凤梨块是不是可以下去？再打开来看看，你看它有下去一些，然后我们再补一些汁。不要很满，8分满，这凤梨还会出汁，汁在这里，然后到时候它会补上来。太满的话，你补到这个地方的话，它就没有空间了，好，然后这时候我们就把它拴紧，3个月以后才可以吃哦。但是我们刚做好的时候，如果有太阳，你就把它拿出来晒一下，晒个2天，然后再存着，晒一下太阳会比较好吃哦。我记得我以前超级爱吃那种。麻辣的香油的，现在换了口味的，喜欢吃这种甜甜的这个凤梨味的豆腐乳。以前哦，豆腐乳是吃那个辣豆腐乳夹面馒头，那是最穷困的时候天天吃，吃到怕了，所以现在不要吃那个麻辣豆腐乳，喜欢吃这个甜甜的豆腐乳。我现在都是配稀饭啊，配馒头啊，配面条啊，吃那个什么，比如吃面疙瘩的时候。那我们现在就等3个月以后开箱咯。基本上你看现在这个很像豆腐乳啊，就很漂亮啊。好了也是这样啊，但是你摆到1年的时候，它就颜色会变深，变深还是可以吃的哦。而且变深了以后，那个拿那个汤汁来煮汤，很好喝。那我们今天的豆腐乳就做到这边，谢谢大家，再见，请按赞，拜拜。